这次呢，给大家讲的就是，主要是关于女性的那个乳房下垂的，产后乳房下垂的恢复。简单的自我介绍一下，我目前呢，主要是在健身房的那个私人健身教练，在学员当中呢，有一部分呢，就是女性呢。产后减肥，产后对胸部的收紧的所以呢，我这次课给大家讲的也就是这部分内容。乳房是女性最为重要的部位，如果乳房不够完美，那就意味着它不。他的那个自信心，还有在他的工作啊，或者是他的那个恋爱、婚姻啊，这些都会有很大的影响。所以呢，就是那个你现在，还没有产前或者产后或者是以后工作，它都是非常重要啊。这次课呢，主要讲的就是产后的。产后呢，一般呢，女性呢乳房容易下垂，就是一般女性呢，她选择呢主要是有两个方法，一般呢，大部分女性呢，她可能会去美容院或者是医院做一些手术的整形，这张图片呢，就是也是在网上找的，就是有一个网上它宣传它这个手术的。在我这里呢，它主要是靠通过运动通过靠去饮食来达到提胸的作用这样的话它就会不存在有手术的风险。我再讲一下那个乳房产生下垂的原因。一般呢，女性呢在怀孕以后呢，因为要为以后呢做哺育做准备，所以呢她体内的那个性激素的水平才会提高所以呢她在怀孕那段期间呢，她的乳房会明显的增大。但是呢，生完小孩以后呢，那个人体的女性。它的性激素水平就会下降，再加上呢，你要给小孩喂奶呀，这个喂奶呀，还有就是乳房当中的它的那个脂肪也会相应的减少所以呢，就是在产前跟产后呢，它会形成了一个很大的对比，而且呢，表皮呢它会很松弛，所以呢。这就会造成产后乳房下垂，这就是产后乳房下垂的原因。有网友说会不会影响宝宝健康？就是那个产后乳房提胸呢，它主要是已经是断奶的了，就是已经宝宝已经不吃奶的情况下，再过来健身房通过锻炼来提胸的了。就是在哺育期的时候，我是不建议女性客人来那个提胸的，因为在哺育期的话，你主要是以喂奶为主嘛。对，应该在停奶以后。医院，我再跟大家简单的介绍一下，就是医院的那个隆胸的手术。一般呢，那个乳房下垂呢，它就是要在乳房里面呢，它增加一个假体，把它垫高，就相当于枕头一样，我们要把它垫高，把这个假体呢是放在胸大肌和胸小肌之间，这个假体呢，所以呢，产后妈妈呢，如果是没有做锻炼，她去美容院或者是医院，他做的那个那个假体的手那个隆胸的手术，他也可以
使女性的乳房变挺，就像没有生小孩一样，有这种感觉。但是呢，它挺是很挺，但是呢，它会缺乏女性固有的弹性啊，这个呢，我觉得就没有通过运动的效果可能会比这个你去医院去美容院去做隆胸手术，我觉得会更好一点，这就是要也是更自然一点。既然我们说要锻炼胸部，那我们就要了解女性胸部，它因为我们锻炼主要是锻炼胸部里面的肌肉。那胸部肌肉呢，就是有三块肌肉，一块肌肉呢就是胸大肌，就是最表层的肌肉啊，最表层的肌肉。第二块肌肉呢就是胸小肌，然后呢最里面，然后最往下的它就是前锯肌。前锯肌也是属于胸部肌肉的一种，然后呢，肌肉外面的那一层呢，就是脂肪组织。在脂肪组织里面呢，它有乳腺，还有输乳管，乳头，还有软组织，有肋骨，这些脂肪组织也好，但是乳腺也好，都是在。你要必须在前面，就刚才我说的，在那个增加假体一样，我们要通过锻炼使胸大肌的肌肉变大胸小肌的肌肉变厚，还有前锯肌的肌肉，我们通过扩节去锻炼这三块肌肉来达到提胸挺胸的目的啊。锻炼的器械方法有很多，首先呢是胸大肌的锻炼方法。胸大肌的锻炼方法呢，主要是那个锁骨下面的胸大肌，因为我们要锻炼胸部，那胸部分为上部然后还有就是下部，我们不要去锻炼就是说胸骨下面的那个胸大肌，我们应该是往上提的嘛，我们应该去锻炼那个胸大肌，那个左骨下面的胸大肌，这样的话才能使女性的胸部提起来。第一种选择的方法呢，就是用 TIS 呢，现在也是随时随地都可以用的，在家里也好，在健身房也好在户外好都可以用。网友说那个哑铃也可以的哑铃呢，我们可以做哑铃卧推啊，哑铃飞鸟啊，但是呢，一般要用上斜的哑铃卧推、哑铃飞鸟会好一点，这样呢，我们就可以锻炼到锁骨下面的胸大肌这因为胸大肌它是在表层肌肉，所以而且又是范围比较大、比较厚，所以我们首先要锻炼的当然是胸大肌了。这是第一个方法。做这个东西做 TIS 的时候，一定要。用核心去控制，我们必须要收腹，腹部必须收紧了，而且那个臀部不要翘起来臀部翘起来的话，那力量呢就是不是在胸部了，就是我们跑到膝盖部分去了。第二个锻炼胸大肌的方法呢，就是在健身房的可以用那个。器械卧推呢，我们也应该选择是类似向胸的坐姿的话一定要挺胸收腹整个那个肘关节这个肘关节一定要椅肩以肘关节抬起来，以这个锁骨位置相贴我们锻炼的才是胸大肌的上部，挺胸收腹。还有就是手腕的关节呢，
一定要跟这个器械要垂直，肩关节跟胸部垂直，然后呢，肘关节跟大臂垂直，手臂这个腕关节跟器械垂直啊，这样的话我们练到的可才是肱大肌，这是器械卧推。还有一种呢，就是第三种方法呢，我们可以用哑铃飞鸟。哑铃飞鸟也是可以锻炼到女性的那个胸型，会比较好。哑铃飞鸟呢，它是一个单关节的动作，就是我们肘关节不动，单单用肩关节啊，做向内的动作，挺胸收腹。目视前方，我们这个肘关节是不动的。我们做哑铃飞鸟呢，因为它是单关节的动作，所以次数呢可以相对要比复合关节的要多一点。比如我们前2个动作，我们可以次数为12个到15个之间。那我们器械飞鸟，我们可以做15，甚至做20个，这样的话也可以让胸大肌得到充分的锻炼，这是胸大肌的锻炼，第三个方法。第四个呢，就是器械坐姿下拉，这个动作是非常好的啊。有些网友以为这个可能是练背部的，的确的，这个动作主要是练背部的那个背阔肌、小圆肌、大圆肌。我肩胛下肌这些都可以锻炼的，但是呢，因为它有个，这个，哎，怎么听不到呢？听到吗？可能是晚上，哦，可以听到是吧？因为这个晚上就是可能是网络不是很稳定啊，因为家里光装的，所以。非常感谢大家能在这么晚的时间来收听我的课啊。第二个呢，就是胸小肌的锻炼了啊。刚才是胸大肌是在最表面的啊，然后胸小肌呢，就是在胸大肌的深层啊。胸小肌的锻炼也是非常重要的。胸小肌呢，它的主要就是肩胛骨前伸和肩胛骨下回旋，啊，这个动作也是非常有用的啊。
哎，那个刚才网络有点问题，但现在大家能听得到吗？好，我们继续啊，这真的是不好意思啊。那个中小肌的锻炼呢，我刚才说了，它有一个功能是肩胛骨下降。肩胛骨下降呢，就是比如我们女性做这个俯卧撑，做这个俯卧撑呢是比较特殊的俯卧撑，就是怎么特殊法呢？它就是这个，大家注意一下，在我们这个肘关节是不动的，肘关节不动，单单我们肩胛骨在动，留意一下啊，就是这个啊，我们肩胛骨在动，我们这个肘关节是不动的啊，我们做啊，前伸下降，前伸下降啊，收回啊，因为胸小肌是深层的肌肉，所以呢，我们在做锻炼这个胸小肌的时候呢，不要屈肘，我们锻炼的不是臀大肌，是胸小肌啊，所以这个动作大家理不理解？就是肘关节不动，我们肩胛骨在下降，肩胛骨在前一前一后一前一后这个动作。胸小肌的第三个锻炼呢，就是跟胸大肌的锻炼方法是一样的，因为胸小肌呢，它有肩胛骨下回旋的功能，所以呢，我们做坐姿器械下拉的时候，可以锻炼到胸小肌，所以这个动作呢，可以锻炼到胸大肌，也可以锻炼到胸小肌。第三个呢，因为胸部肌肉呢也包括前臂肌胸大肌锻炼完了，锻炼胸小肌锻炼完了，那我们要锻炼胸小肌胸小肌就是在那个前臂肌在胸小肌的更深一层，然后呢它会更长一点点，就是我们有时候看到那个健美比赛的那个移位纹的那种。下面呢有那一排的，像排骨筋一样的那个排骨的，其实那个就叫前臂肌，它也是属于那个胸肌的一部分。所以呢，我们通过锻炼前臂肌也是可以防止那个产后的女性的那个起一个提胸的作用。第一个方法呢就是仰卧直立上拉。就是大家注意一下就是因为这个前臂肌也是以肩胛骨为准的所以呢，我们这个肘关节是不动的然后呢，现在这个是这个拿的是哑铃然后呢，我们是往后这个幅度，这个幅度往后，然后呢提拉挺胸收腹要趴下去这个臀部呢不能提起来然后呢我们做这样往下吸气，然后呢利用前臂肌发力，然后提起来在这做这个仰卧直臂上拉的时候呢，它也可以锻炼到我们胸大肌所以呢有时候一个动作呢它是可以锻炼到很多部位的。第二个呢，就是生活当中都可以做的，我们做上斜俯卧撑俯卧撑上斜俯卧撑的时候，它既可以锻炼到胸大肌是表层肌肉，胸大肌也可以锻炼到深层的肌肉，因为呢做这个动作呢，它有一个肩胛骨前伸肩胛骨前伸的功能，因为前臂肌有肩胛骨前伸的功能，所以呢我们做上斜俯卧撑的时候是可以。既锻炼到胸大肌，也可以锻炼到我们的前臂肌
这也是一种很好的方法，平时在家里也可以做。胸部的保健呢，除了锻炼以外呢，也是可以通过去按摩、去保健达到这种方法。这种保健呢有两种方法，一种方法呢就是去美容院啊，或者是去通过美容院去做一些胸部的保健。还有一种方法呢就是自我按摩这也是非常重要的。这个自己按摩的话，就是可以这里有个图，就是说由里往外由里往外，由下往上由下一定要由下往上然后去也可以按摩胸部的穴位这个穴位呢，就是我给大家简单的介绍一下这里有一个穴位就是。这里有一个穴位，这里一个穴位，这里一个，这个穴位呢，对女性的丰胸、提胸是非常有用的。这里一个穴位，还有呢，这里有个穴位，这里一个穴位，就是在背经的这个位置我们通过按摩这些穴位。还有这里有个穴位，这里有个穴位，这两个穴位经常去按压一下，点按一下，这是比较有用的。还有呢，这里因为我们是锻炼胸部的那个上胸所以我们有时候呢可以这样去按摩就是。刺激我们的那个胸部这种就是不单可以用器械来锻炼，也可以通过按摩通过饮食这样来锻炼女性的胸部，这样呢使女性的产后她的那个胸部下垂会得到明显的改善。大家还有没有什么别的问题？还有就是也要注意一下饮食就是我们可以通过吃一些那些胶原蛋白或者是一些水果都是达到一个很好的。提升丰胸的作用。好，大家以后是没什么问题，我们这节课就讲到这里因为讲的有点仓促以后是不理解的话，可以下课后通过新浪微博或者是 QQ 就大家一个交流，新浪微博QQ 都可以交流这次课就讲到这里，非常感谢大家在这个晚的时间能抽出时间来听我讲课。